一个缸了。它呢是一个长1.2米、宽60、高50厘米的水陆缸，带井发货哟。很多人会很疑惑，这种造井缸怎么可能带井发货呢？难道运输过程中它能保证全程不倒置吗？那显然是不能。要想保证这个造井能完好的到您手中，只能是把整个井棺造得够结实。结实到什么程度呢？结实到在你不放水和河沙的时候，把整个缸倒过来，里面的造井也不会散。打包只是辅助拖住这个井。我会先把植物和苔藓保护起来，然后放很多的填充棉，只是为了把植物按压在骨架上。填充棉呢，我用的也是优质填充棉，绝对不会脱丝。最外围呢打上厚厚的气泡纸，然后再封一个木箱，这样就万无一失了。雾化器呢是一个消耗品，我一定会安置在一个非常好换的位置上。您只需要掀开雾化舱的盖子，就可以轻松地把雾化器从雾化舱里取出，把换好的雾化器放进去，然后再扣上盖子，这就完成了雾化器的更换。水陆缸呢，我都会把泵仓设置在鱼缸的后边，换泵无需动到上面造井，只需要把泵拽出来，换一个新泵再插到管上就可以。好了，就这样吧。